当他说分手的时候，我的世界都变了，变得一片空白。我只想逃，逃得远远的。有一种相遇是短暂的幸福，旅行是我的工作，也是生活方式。在移动中捕捉不同的人生风景，是我的人生，也是依靠。老板娘你好。先生你好。请问有短期的房子出租吗？有啊。有什么推荐吗？每搬进一个城市，渴望被留下，又害怕被牵绊。
的你别再掉眼泪，我的爱永生不凋谢。七番呢？哇，这么盛情款待的欢送我，这吃完好像会喷火哎！在这段日子，你那么照顾我，这应该是我说的话，你抢到我的台词。太辣就别吃了。走过好多城市，拍过无数的悲伤、快乐，遇见你，我才碰触到情感。他离开的这一天，刚好是愚人节。我认真的以为，老天爷开了我们一个玩笑。留下来吗？会让你幸福的人是我吗？还是该继续往前呢？别说再见，别说再见，这样谁都不会是那个先离开的人。先离开的那个人，有一种爱情是留不住的美好，像玫瑰一样，只为一次灿烂而盛开。